犯了错改正就好了。哦，皮特猫犯了错改正就好了。对啊。James 迪安图，金伯利迪安文，于志颖译。哇哦！让我声音。Pink muffin and green muffin. Frog muffin. 什么意思？看一下 frog muffin, cake muffin, candle muffin, town muffin, flower of muffin, ice cream muffin, and blueberry muffin, and car muffin. 犯了错改正就好啦。犯了错改正就好。Strawberry muffin, waffle muffin. 皮特猫和鸭嘴兽格斯忙得不得了，他们要办一个小蛋糕派对，今天下午3点开始准备。他们为每个朋友都准备了小蛋糕。皮特和格斯开心地数了又数，他们一共做了多少个小蛋糕呢？你可以帮忙数一数吗？1、2、3、4、5、6、7、8、9、10。哇，他们做了10个！天哪，等等，有小蛋糕不见了！这里原来有整整10个小蛋糕。皮特说：“我们再数一遍吧。1、2、3、4、5、6、7、8。有几个不见了呢？1、2、3个。他们数着排成一行的小蛋糕，现在只剩下8个了。好像有人拿走了2个，是谁呢？皮特和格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这时，他们发现了一条线索。格斯说：“看看我找到了什么？地上有一些碎屑，我猜一定是松鼠，它最喜欢碎屑了。”松鼠说：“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我刚刚在参加词语比赛呢。”天哪，又有小蛋糕不见了，快来看！实在太奇怪了，又有2个小蛋糕不见了，现在只剩下1、2、3、4、5、6，只剩下6个了，一定是有人在恶作剧，是谁呢？皮特和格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怎么办呢？不知道。要去找吗？这时他们又发现了一些线索。这是什么？我不知道。这谁的脚印呢？我不知道。皮特说：“我猜一定是鳄鱼，它最喜欢吃东西。”鳄鱼说：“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我刚刚在学英语呢。”天哪，又有小蛋糕不见了，快来看！现在只剩下1、2、3、4，只剩下4个了。又有谁拿走了2个？是谁呢？皮特和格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这时他们又发现了新线索。1、2、3、4，只剩下4个。我猜一定是乌龟。皮特说他最喜欢吃甜食了。乌龟说：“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我刚刚在海里游泳呢。”天哪，又有小蛋糕不见了，快来看！ Frog 啊！到底是怎么回事？所有的小蛋糕现在全部不见了。皮特和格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他们开始寻找其他线索。他们发现坏脾气的蛤蟆的脸上挂着糖霜。皮特和格斯终于知道是怎么回事了。还有，这是什么？它是那个 plate。有点跟这个有点像呢。
的 plate。 plates 是吗？嗯。有点跟那个纸有点像，是不是？打开的那个纸，是吗？开心的。讲讲。对不起，我错了，我吃了一个蛋糕还不够，吃啊吃啊，把它们都吃完了，怎么办呢？每个小伙伴都认为坏脾气的蛤蟆不能参加小蛋糕派对了，因为他把大家的小蛋糕都吃完了。皮特说：“等一下，坏脾气的蛤蟆的确犯了错，但我们可以给他一个机会，这是好朋友应该做的。”皮特告诉坏脾气的蛤蟆，大家会给他一次改正错误的机会。坏脾气的蛤蟆开心地跳起舞来。晚上的派对好玩极了，坏脾气的蛤蟆给大家带来了好多好多小蛋糕。The end.